我相信在生活当中，如果说骗子是一种职业，可能谁都会不屑，因为毕竟是违法的，毕竟是违背良心道德的。但我告诉你，今天要请到的这个工作高手是一个堂而皇之的骗子，而且你会让他骗得那么的开心，甚至忘乎所以。这个世界上有一种职业叫做拟音师。今天我们要请到的这位工作高手干的就是这个，而且他已经64岁了，干了很长时间。掌声有请拟音师白伟宁。现场所有的观众，大家好。你好，胡德老师。你好。久闻大名，就是我刚才下面听了，声音漂亮，是吧？这个声音绝对养耳，配的旁白的话，这个声音很厚，高音、中音、低音都不错。哎，你别说，原来我做那个音乐剧的时候，我就是做配音的。对，旁白配音。来，这个刚才我们说您干这个干了很长时间，干拟音师干了多长时间？39年。39年，你今年64，25岁开始干。对，我从专业学校毕业以后呢，就是先干的配音导演。后来呢，配音导演里面又划分了，就是专门管音效的配音导演。那么还有个对白的配音导演。我的第一部独立工作的是我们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的一个水墨动画片，叫《一本相声》。跟大家说几个耳熟能详的名字啊，宝莲灯、三个和尚、葫芦娃，这些80、90后耳熟能详的这个动画片里面，有很多的声音都是他做的。还有一个黑猫警长。对，这不能忘，黑猫警长，就是这个猫警长。此外，他还先后为6000多部电视剧进行音效创作和同期声的录制。有其中1995年第一部同期声录音的《孽债》，这部电视剧也有人看过吧？我是看过的，创造了中国电视长篇剧声音金奖。那今天呢，我们就来揭秘一下这个声音怎么样啊？让他们猜猜这些东西是干嘛的啊？这芹菜呢？你觉得它可以模仿什么声音呢？风声，树林的那个声音，这应该是骨折的声音啊。有说树林声，有说骨折的，其实确实是啊。陈小辉说对了，是骨折的声音。对，哎，来，折的时候要折，像不像骨头折断的声音？咔嚓一下断掉，好心疼。这小骨和那个腿骨折断的声音可不一样，对不对？那嘎那声音那更过瘾了。那个这个我包东西了。为什么包东西？给它增强一个力度啊！这厚了，声音中低音上去了，就带骨带肉带皮的都上去了。哇，太血腥了！你怎么想出来的？我试过很多次，比如讲用竹片要用那个塑料泡沫，包括这个卷心菜也有这个感觉的，但是这个没有这个宽度，而且操作不方便，没有这个很脆的一个咔嚓一下，很干脆的，所以呢，这个呢可以派另外一次用场，拍西瓜。这个熟的，这个 different，OK， 这个太脆，那么我可以加点包东西。